你看最幸福的日子是什么？外面很热，对不对？太阳很大，很热，然后在里面吹冷气，喝冰沙，然后又可以看风景，有没有很赞？有。然后刚飞完。好，刚飞完是吧？刚飞完，对。哇，最近飞机蛮多的哦。对啊，周末蛮多的。好了，等一下要不要跟我说2句话？帮我幸福庄园讲2句话。